兄弟们，这段时间遇到持续的40度高温啊，我们这边出现了罕见的干旱啊。然后这个干旱的话，非常适合我们检修这个水源。我们说的维修水源是要把这根用了整整8年的水管全部换掉，因为上次大家也看到，表面已经磨得不成样子了，有些地方都已经开始漏水了。这些地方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些磨痕，看到没有？我记得应该是13年国庆买的水管，我那个时候去长沙买的是那种质量特别好的。我当时买水管，那个老板说他的这个 PE 管可以用50年，他说质保50年。确实啊，用了整整8年，在这个水里面泡了这么久，就磨了一点痕迹出来，质量还是蛮不错的。上次检修水源我们没有来得及检查，这次我和舅舅上来专门检查了一下，这根水管有大概6处磨损特别严重的地方，但是我们用那个水管把它包住，把磨损严重的地方包住就行了，因为还没有磨破，没磨破的话，这种方式还是可以的。然后这里看到没有，这是一个小的三角形啊，我们到时候带几包水泥上来，把这里堵住啊，搞一个小的水池，像这些没有接触石头的地方还是保持基本完整的啊，还不错啊。一开始我是准备说把这根水管整体更换的，看样子我们只要把这些经常磨的地方，像这些地方啊，像下面都平了，我们包一根水管吧，把它包住吧。这个咬咬牙还是能坚持个2年到3年的。接下来还是要测量一下水管。那先注意，从那个水源地到下面第一个接头有26米啊。10块钱1米的话就是260块钱，磨损严重的地方我们再修修补补一下，这个水管还是能用10年的，10年是没问题。这样算下来，1年的成本也就是26块钱啊。我知道很多朋友会说这种铺设水管的方式是最不靠谱的，但是恰恰最不靠谱的方式是最省钱的一种方式啊。今年年底啊，我爸就回来了，到时候我爸会帮我弄这个养殖啊。到时候我一个人压力就小很多。后期的话，我们还是会以养原生鱼为主。说实话，我现在还是蛮犹豫的，因为养殖这个风险蛮大的。就像今年这种状况，我认识的朋友他们搞那个石蛙养殖的，现在整个养殖场都没水了，石蛙就这样子看着看着，你也救不了。大家有没有好的高招啊？到底是继续做这个养殖呢，还是以后去卖这个农产品呢？天哪，这么大一条！兄弟们，你看面前这里啊，这是村民在半山腰上面挖的一口塘啊。这个塘里面放了很多鱼啊，他中途没有喂任何的饵料，已经过去2年了。现在他叫我帮忙抽下水看一下鱼啊，开搞，因为今年这个大旱，这个鱼塘的水位都降了差不多有半米了。2台抽水机坏了1台啊，昨天没有把水抽干，今天应该是没问题的。这是啥？跑这么快？走，去跑啊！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东西比较费酒啊，我们就不吃了啊。这看着还是蛮可爱的，多可爱！我们放了。我就搞了条马口，让大家看一下，搞了条马口。行，拿起来玩。哇，对了，天哪，这么大一条！我让大家看一下这个巨马。哇，这还是公的，你看肥溜溜的，看到没有？漂亮，这个漂亮。哇，下接豆豆。哇，这个像样的，这个颜色的，看看嘴巴，这个啊，你看，这个嘴巴，哦呦，哇，啊，哦呦，哇，这个屁股，注意下这个管子这个风量。这鱼瘦啊，真的是没养啊，这个鱼很瘦的。
这个这么小一个，这鱼也太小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么小，很小。这里有一条，瘦瘦的。好看一点。哇，它也养的两层上来的。下个鱼。2条。我们坐在那个在这么大上面的电煤这个煤桌上的，你看这个看有这个片是吧？这个我这个这鱼都小不大啊！大家看一下，这么大个鱼塘就这么一点鱼啊，半桶鱼，半桶我估计也就是10来斤左右吧，10来斤啊，看，打的，这边是你看这打的啊，不是么的，看，打的是他们钓的养的没？这个大的还是他们野钓的，我问了一下，可能最大的也就这么大一个，最大的可能也就这么大，最大的啊。食堂里面的巨无霸马口，我拿回去了，很漂亮。看这个鱼塘，我们把鱼做的差不多了，我估计也就是10多斤鱼啊，这绝对不止这个油费的，2台抽水机的油费我估计都要100多块钱了。看样子养鱼啊，还是要喂饲料。如果是野外开了个塘，你不管的话，那鱼长得还是很慢的，不像自然河流，自然河里面很多鱼啊可以吃。这野外的话，就是树上有一些东西掉下来就吃那些东西。好，把这个提上去啊。